大家好，今天一大早起来的时候，手机一打开就发现了，妈呀，我的偶像女神啊，大 S 啊！我还记得那时候一直看《流星花园》里面的杉菜呢，哎呀，真的是突然之间也没有爆出她什么病重啊怎么样的，就突然之间没了。而且关键是有一点是怎么的，她是流感得了肺炎，而且我最近正好在流感，我也在咳嗽，所以就是让我也很害怕，所以我现在跟我老公讲了，我说赶紧去超市给我去买 B12啊，乱七八糟的，赶紧能补起来，赶紧补起来。生命只有一次，一定要珍惜。我也希望就是大 S 他们的家人，就是都节哀顺变嘛，不要想那么多。但是光我嘴巴说，因为我是一个身外人，他们是亲人，是不一样的感受。当亲人离别的时候，最痛苦的是活着的人。但是人要往前看，是不是？所以一定要就是注意好，平时身体健康，有基础病的一定要小心一点。所以我现在赶紧的，我要注意起来。哎呀，我今天一直都很难受，节哀顺变嘛。哎呦，那么就是他是那么很有一个就是很管理自己的身体的一个人。说是一不一就是一，说二不二的一个人啊，一个女王啊，就这么没了。好，就是虽然我就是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，就是感觉就像身边的人一样，没有感觉他是那么的遥远，真的太恐怖了。这年头真的是生死离别就在一刹那间，大家一定要注重保护好自己的身体，你自己身体好了，才能有能力去照顾你的家人。你的孩子，你的长辈，太那个了，太惋惜了，真的是太惋惜，太惋惜了。去超市买保健品，哎呀，抵抗感冒的，这些都给它吃起来，维生素、复合维生素，吃起来，搞起来。这生命在病魔前真的是太脆弱了。都是保健品，这是德国的双星。现在赶紧来拿，我要吃维生素B12，那B12就嘴巴破，然后这个是复合维生素，这个是纯维生素，维生素 C 和 D3，但是我需要维生素 C1000的毫克比较好。这里头还有这个是管咳嗽的茶。喝一喝呗，咳嗽的，给它喝起来，到家就喝了。看家里头，你看这个是生姜和柠檬茶，还有大葱吗？还是什么的？看我家这边，那都是药啊，保健品不是药。这次的病毒性流感还挺严重的，我就觉得我这次都马上3礼拜了，3个星期都没有好。赶紧的，我说我老公也有点咳嗽，让他也喝一点这个吧。晚上吃德国的大馄饨，你看这馄饨老大了，上次我婆婆来的时候带的。我们吃这个馄饨的话，只有吃这一家的，尝试过很多家都不好吃。只有这家的好吃，它的煮的也好吃，煎的也好吃，真的。这是把洋葱给它弄香，然后好吃，煎香它，然后把那个德国大馄饨也给它煎一煎，老香了，真好吃啊。好大的馄饨呀！他们这里的馄饨皮儿，有的人会喜欢用鸡蛋做的，就是蛋黄面皮儿、鸡蛋面皮儿，还有里面这个馅儿啊，它是肉和蔬菜打得很碎很碎很碎的。
我没有见过人家自己包这个，没见过。要出锅啦，煎的差不多了。哇！哇哦，很多。我还是有点咳嗽，喝了这个咳嗽茶还是咳嗽。我要吃3个，我老公吃1个。看，妈呀，这也就几个饺子而已。来吧，我沾着手。这是那是猪爱你不要，开始吃饭。我来拿这个，哎呀，好香！简单的晚餐就好了。它虽然简单，但是它很好吃。这个煎喷香的，那个洋葱圈儿 ，Good appetit！ Good appetit！ 看我老公，他说他1个就够，我估计他1个不够。他可喜欢吃这种。好的，他可喜欢吃这个洋葱了，但是生的洋葱他1口都不吃。给大家看，它切开了，里面是这样子的，它是肉和这个是混起来的，我感觉是。我刚才问我老公，我说你妈妈会不会做这个？他说他妈妈不会做，有的人会做的，自己做。看，我本来以为我可以吃3块这个的，实在吃不下了。而且还有一点就是，我嘴巴里吃不到味道了。哎呀，吃啥都没味道，就是肚子饿。